大家好，今天我们来学习一下第4节课，常用剪辑工具和快捷键操作，学会效率翻倍。那今天我们的一个主题就是常用的剪辑工具和快捷键的介绍。那我们本节课主要有以下几点重要内容：第一点，剪辑工具的介绍及操作；第二点，时间线面板上常用的小工具；第三点，波纹删除工具的使用及快捷键的自定义；第四点，素材右键工具栏常用的工具。那现在我们就打开 P2， 我们已经把素材导入进来了。我们还记不记得创建序列的快捷办法？我们选中视频4的这个素材，直接拖到这边，它就自动创建一个序列了。那我们今天讲解的是常用的剪辑工具。那剪辑工具全部都在我们时间线面板上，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区域就是时间线面板，那它的剪辑工具全部都在这一块。那如果以后我们做剪辑的话，所有的剪辑工具全部都在这儿，想要剪辑就找这边的工具就可以了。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我们选中这个素材之后，我们把鼠标放在这块，那它自动的就会弹出小箭头，它是一个什么样的工具？它现在显示的叫做选择工具。那么它的快捷键呢，就是 V 啊，就是我们键盘上的 V。那现在我们选择状态下，我们移动一下这个素材。现在它就是选择工具，也就是说它可以移动我们的素材，可以上下轨道的移动，也可以左右的移动啊，这就是我们的移动工具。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小刀片式的东西，它是什么？它叫做剃刀工具，它的快捷键是 C 啊。什么叫剃刀呢？也就是说我们剪辑工具里边的剪刀。那么我们点击一下这个小剃刀，那我们把它放在素材上，我们可以看到放在素材上之后，它有一个小刀片，然后上边有一个线。那我们点击鼠标的左键，那我们就把这个素材给它切断了。然后我们点击选择工具，我们移动开。那我们可以看到这块就是断开了啊，这就是我们的剃刀工具。假如说在这一块之后的素材我都不想要，那我们点击一下这个小剃刀，然后在这儿切一刀。那这后边的素材我不想要的话，我们选择它，然后按键盘上的 Delete 键，那我们这一段的素材就删掉了啊。这也就是我们剪辑多余的素材使用的一种方法。刚才我们学习了2个工具，第一个就是我们的选择工具，它的快捷键是 V； 第二个就是剃刀工具，它的快捷键是 C。那么我们每次剪辑不可能全部都上这来选，是不是？它比较麻烦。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利用它的快捷键来剪辑完成了。那我们先把素材再拖入一个进来，比如说这儿还有一个素材，那我们给它拖到一起，尝试着用 V 键和 C 键来剪辑一下我们的素材。比如说我们设定一个小剧情，这块有一个女人想到这个目的地来，那我们就可以把我们这个素材移动到最前边，对不对？那这时候我们按键盘上的 V 键先给它移动到上面来，然后我们框选后边这2个，然后我给它放在第一个轨道。第一个镜头就是这块有一个人在车里，对不对？我们把这2个素材框选拖过来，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剪辑它了。比如说这块它的时间太长了，我们就可以按 C 键剪辑一刀，把后边的删掉，对不对？如果你不按 C 键的话，我们只能跑回到这里边进行剪辑，那它就比较麻烦，对不对？那这也就是我们快捷键的一个好用的地方，它比较便捷。现在我们还是 C 键的一个状态，也就是我们剃刀的这个状态。这时候我们按 V 键就切换成选择工具了，我们选中它，后边全部不要，按 Delete 键删除掉。那我们看这块就断开了，对不对？那现在我们框选这2个素材，然后给它拖过来，我们就完成了一个这样的剪辑，直接跳到这边来了。那这个就是我们快捷键非常便捷的一个地方。那我们接着往下看，这块有一个功能也是比较常用的一个功能，它的翻译叫做向前选择轨道工具。那什么意思呢？现在我们这儿有3段素材，是不是？如果我想选择这一段之后的，那我们这样可以框选，选中这2段，然后往前移动，这样选是可以的，对不对？那你想象一下，如果说我们这段素材后边还有100多个片段的话，那我们怎么框选它呢？是不是比较麻烦，对不对？那这时候我们就点击它，然后我们选中这段素材，那它之后的素材就全部都选中了。那么我们可以直接滑动它，移动位置都是可以的。那现在我们有2段素材，
有的同学说了不太直观。那好，我们选中需要复制的素材，然后按住键盘上的 Alt 键不松手的情况下，拖动我们需要复制的素材，那这时候这个素材就复制出来了。现在我们可以多复制几段，然后放在不同的轨道上边。那现在我们就有了这么多素材。如果我想选中这个素材之后的所有素材的话，那我们常见的还是这样，可以框选，对不对？那我们再想象一下，它如果现在是无限延长的话后边还有几百段素材，那么我们现在选中向前选择所有轨道的工具，那它的快捷键是 A， 我们选择一下，我们点击一下，它后边的就全部都选中了。那我们这样可以直接拖动它，是不是？那这样就可以直接完成我们的移动了。那同样的，如果我想选中这段素材之前的怎么样呢？正好是它一个反向的操作，那它的快捷键是 Shift 加 A， 那我们点击一下，它前面的就全部都选中了。这段素材后边的所有的素材，那我们直接可以按快捷键 A， 那后边的所有素材就选中了。如果选择这一段前面的所有素材 Shift 加 A， 它前面的就全部都选中了。那这就是我们选择素材的一个比较好用的一个方式。那我们现在讲解了移动、向前选择所有轨道，以及它的反向向后选择所有轨道。我们讲解了剃刀工具，也就是我们的切刀工具。那我们现在来讲解一下钢笔工具。这个钢笔工具呢，我们也不是特别常用。我们点击一下之后，那我们可以在这个画面上画你想要的图案，点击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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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现在我们就有了一个矩形的图案，对不对？那我们同样在效果控件里边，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矩形。那这个矩形它的颜色，我们可以更改它的颜色我们也可以更改它的一些其他的形状。那现在我们这边就不多扩展，等我们讲字幕的时候，这一块的工具我们会详细的讲解。好，那我们把它删掉。那同样我们可以看到时间线上多了一个小片段，是不是？那么我们点击这个小滑杆，把这个时间线给它放大一点，我们点击选择工具，选中它，把它删掉。同样我们可以按住键盘上的减号键来缩小我们这个时间轴，按住加号键来扩大我们这个时间轴，对不对？我们可以试一下，减号缩小，加号扩大，减号缩小。那这就是我们键盘上的一个快捷键。那同样呢，你也可以选中这个小滑杆来进行缩放，对不对？往左拖就是放大，往右拖就是减小。那键盘上的减号键就是缩小，加号键就是放大，这两个功能是一样的。那接下来我们看到这块有一个抓手工具，就有一个小手掌手型工具它的快捷键是 H 键，点击它一下之后，我们放到画面上，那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点击鼠标的左键，它就变成了一个小拳头，对不对？但是现在它没有反应，那为什么没有反应呢？那现在我们的画面可能就是这么大了。假如说我们把它的画面调成150%的时候，那我们这个画面是不是明显就变大了？那这时候我们再选中小抓手，点击鼠标左键不松手，来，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拖放它了。可以看看局部清晰不清晰，是不是？看局部都画的是啥？那这个就是我们小抓手。那当你这个画面是合适的情况下，那你都能看得见，那你小抓手还要抓哪个地方呢？所以说在我们合适的情况下，这个小抓手是不起作用的。我们选择小抓手之后，我现在又想剪辑它很多同学他就忘了，我们要剪辑它是不是要切回到剃刀工具我们才能剪辑它？那很多人就是选择抓手之后，老师我这个怎么剪辑不了了？那大家一定要记住，选完抓手或者是选完其他工具之后，我们要切回到剃刀工具，或者是按下键盘上的 C 键。那这样我们可以再进行剪辑我们按 V 键不想要的，我们选中它，按住 Shift 键是加选，选中这些都不想要，我们 Delete 键直接删除掉。那把前面的移动过来，然后我们放在一起，我们放在时间线的第一帧的位置。那这样想要的一个效果了，这就是我们想留下来的素材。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块有一个文字工具，那我们点击它一下。文字工具是什么意思呢？那肯定就是书写我们文字的来用的。点击它之后，我们不要在这块点，我们要在画面上点击一下。那我们可以看到这块有一个文本框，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按键盘输入我们想要的文字。那我们输入一个 P2，那现在我们就可以看到
一个 P2， 对不对？那这个就是我们刚才输入的 P2 的一个文字。那么我们放在这儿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小三角，我们就可以拉大它。然后我们放在右上角，那我们出现这个旋转的小按钮的时候，那我们就可以旋转它啊，这就是我们文字的一个工具。那这个文字的工具跟我们钢笔的工具，其实它是在一个面板里边的，都是我们这个图形面板。等我们讲到字幕的时候，我们会详细的介绍这里边的参数，所以说大家先做个了解，不用着急。好，那我们现在选中它，按 Delete 键删除掉。那我们现在就学习了这里边的几个工具。那除了我们这块有一个波纹编辑工具，还有一个外滑工具没有讲解外，其他的都讲解了。因为刚才说的这两个工具，我们剪辑的过程中确实很少用到。现在我们就把我们时间线面板上的工具讲解完毕了。那这时候我们总结一下我们经常用到的，第一个就是移动工具，大家一定要记住它的快捷键是 V， 我们按键盘上的 V 键，你就可以移动它了。那第二个就是我们的剃刀工具，它的快捷键是 C， 当我们需要剪开素材的时候，我们就按 C 键就可以快速的剪开了。然后剪辑完之后，我们可以切换回 V 键来，也就是我们的选择工具，我们可以把它移动开，对不对？那这两个是一定要记住的。那接下来的一个就是我们这个向前选择所有轨道的工具。那这个工具呢，在后边我们接触的剪辑越来越多的时候，我们时间线面板上会有很多素材。当你想选择这个片段后边所有的素材的时候，我们这时候就可以使用向前选择轨道工具。那它的快捷键是 A， 我们按一下，点一下这个素材，它后边的所有素材就全部都选中了。那它的反向，也就是说我们这个素材之前的素材，那它的快捷键是 Shift 加 A， 我们按一下，那这时候我们可以选中这个素材之前的所有片段。那这三个是非常重要的，大家一定要记住。那之后就是我们轨道上的一些操作了，比如说我这块想放大我们这个片段，那我们就可以按我们键盘上的加号键，你看到没？这块就放大了。如果我们想缩小的话，那我们就可以按减号键，就直接缩小了。那这个就是我们时间线面板上非常常用的工具，大家一定要记住。上边老师讲过的这几个快捷键是大家一定要记住的，必须要记住的，因为我们的使用频率是极高的。那后边老师给大家准备了一张图表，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我们还有一些其他的快捷键也是会用到的，但是比我们刚才总结的这几种使用频率要低一点。那大家这个时候可以把我们的视频暂停一下，然后用手机拍一个图片，把我们这个快捷键给它记录下来。现在我们就可以进入女娲云教室来练习一下我们刚才讲解的剪辑、移动以及时间线轨道放大这些快捷键的操作方法。快捷键叫做波纹删除。如果大家拿到电脑之后，电脑上的快捷键还没有设置好，那这时候我们要把这个快捷键给它设置一下。那首先我们看一下波纹删除是怎么设置的这个快捷键。好，我们点击菜单栏上的编辑，然后点到快捷键。那我们可以在这里边搜索波纹删除。那现在我们就可以看到波纹删除的这个快捷键，它命名的是 Shift 加删除的一个快捷键。那当然这个快捷键我感觉有点不好用，那这时候我们点击给它清除掉。现在清除掉之后，它就没有任何快捷键了。那这时候我们点击这里，我们按一下键盘上的 X 键，那我们就给它设置了一个快捷键，叫做 X。 好，我们这时候点击确定。我们知道我们想要删除一段素材的话，我们给它切好之后，我们点中它，按键盘上的 Delete 键，我们就可以删除掉了，对不对？但是删除掉之后，我们会发现这块有一个空隙，往往我们需要给它拖过来，把空隙给它填上。如果你不想这样框选拖过来的话，那么我们也可以点击一下空隙，那这块就变成了一个白色。同时我们按 Delete 键，我们就可以把空隙给删掉。那我们看一下波纹删除它有什么好处呢？那如果想让这一段删除掉的话，那我们刚才演示了常规操作，按 Delete 键删掉，留一个空隙，再把空隙删掉。那好，我们刚才设置了波纹删除的那个快捷键是键盘上的 X， 那我们点击一下 X 键，那你会发现它是不是自动给你合上了？我们再点击一下啊，是不是自动合上了？好，我们 Ctrl+Z 撤回，我们点击一下
按键盘上的 X 键，也就是我们刚才设置好的波纹删除键，我们点击一下，它自动就合上了，让我们少了一个步骤，是不是？假如说我们现在是一个普通的删除模式，我们点击 Delete， 那留出了空白，那我们选中它，再按 Delete 也可以把它删除。但是我们设置了波纹删除快捷键之后，我们直接选中我们不想要的素材，直接点击一下 X 键，那它就删除了。这样操作的话，同时我们也比平常删除素材的话，我们少了一步操作，对不对？这个波纹删除的快捷键大家一定要知道，因为它是一个非常好用的快捷键。那前面我们也讲解了波纹删除跟普通删除的方法，那我们同时也演示了波纹删除的优势是在哪里。那主要是我们会省很多步骤的操作，如果后期我们剪辑项目非常大的时候，那我们用这个波纹删除的这一个小工具，那会减少很多的工作量。所以说波纹删除这个快捷键大家一定要记住。那现在我们就来学一下在剪辑的过程中我们常见的一些操作。那我们点中这个素材，那我们知道可以剪辑它，对不对？在这块剪辑它，剪辑出我们想要的那一部分。那如果这一部分是我们想要的话，或者说这一部分是我们想要的话，那我们点击鼠标的右键来看一下它有什么样的效果。那么我们会发现这里边有很多东西，是不是？那这一长溜都是我们用到的一些剪辑工具。我们可以看到剪切、复制、删除属性、波纹删除、启用、嵌套这些等等等等，这些工具我们都会讲解得到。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经常用到的一个工具，添加真定格。那我们在不添加之前，我们来看一下这段画面。我们按键盘上的加号键把这段放大一点，看一下这个画面，它是运动的，对不对？突然这时候我不想让它运动了，我就想让它是一张图片。那添加真定格的意思就是说，在我们时间线的当前位置给它加一张图片。那我们试一下添加真定格。那我们可以看到这块发生了一个变化，往前拖的时候，那视频还是在动的，那往后再拖，那我们发现这个视频停止了。如果它是图片的话，那我们这个图片可以无限延伸，是不是？它是不是无限延伸了？那我们再播放的时候，这一部分它就完全静止了。那这就是添加真定格的选项。那这种方法常见在哪些场景呢？比如说我们做一个模板，然后定版的时候有你们公司的名字或者是你自己的名字，你想让它停留的时间多一点，那这时候我们是不是就可以放一张图片，让它一直停留在我们这个视频画面上？那这就是真定格的常用的一个方法。添加完真定格之后，我们给它删掉，我们不要了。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右键这块还有一个真定格选项。那真定格选项和添加真定格有什么区别呢？我们点开看一下就知道了。那我们可以看到它出来一个小弹窗，它定格的位置，也就是说我们在哪一块让它定格，对不对？我们选择一个位置，那时间码，那入点、出点、播放指示器。那什么叫播放指示器呢？我们选择它，然后点确定，就是在我们时间线的当前帧它定格了。那我们给它 Ctrl+Z 撤回一下，看一下第一帧的位置。现在它是一个这样的画面，对不对？那我们看最后一帧，它是这样的一个画面。那我们选择真定格选项，然后我们选择入点。入点的意思也就是说我们所在的这一段视频它最开始的位置，那出点就是这一段视频结束的位置。那我们选择入点，点击确定。那我们可以看到，那我们刚才看的时候，入点就是在这儿，出点就是在这儿。所以说这一块可以让我们灵活的选择我们所在的一个位置，添加一个静止帧。这就是真定格和真定格选项的一个区别。但是我们常用的呢，也就是添加真定格选项作为一个了解就可以了。那现在我们要了解一个工具了，看到没有？那我们这个时间线上面板里边有这么多参数，刚才我们讲解了这些，那上边还有一小排参数，它是什么意思呢？那我们来逐一的看一下。我们先全部给它点掉。那我们全部给它点掉之后，那我们移动这个素材，比如说我想移动到这儿，但是由于我手移动的不准，对不对？那我们这时候就可以把这个小吸铁石给它点开。那点开之后，它就好像有一个磁铁一样吸着我们，
假如说我把这个时间轴放这儿，我往前移动，那你看移动到这儿的时候，它自动就给你吸附过来了，对不对？那我们再往前移，它自动就给你吸附过来了。如果你不点击这个小吸铁石的话，那我们移动的过程中，它就是没有这个吸附功能的。所以说这个小吸铁石，我们是必须要经常给它点开的。那前边还有一个添加标记，那我们可以在视频上标记这是哪一个位置。标记的功能后边我们会详细的讲解。那我们看一下前边还有一个将序列作为嵌套和个别嵌套插入并覆盖。那如果我们不点击它的情况下，那这时候我们新建一个序列，然后点击确定。那这个序列里边我们可以给它命名一下测试。我们在测试的序列里边是没有添加任何素材的，对不对？那这时候我们把这个视频5给它导入进来，那我们测试的序列里边就有了一个视频，对不对？那这时候我们选择序列4的这个文件，回到我们一开始的这个场景里边来。那现在我们没有点击这个功能，那我们把序列测试给它拖过来看一下，它是不是直接就拖入了一个视频5的素材？那直接把我们序列5里边的素材，它就直接给拖过来了。如果我们不想要这种形式，我们把它删掉，我们把这个功能给它点开，那我们再次拖入测试序列，你会发现它变成绿色了绿色也就是直接把我们这个序列给它拖入进来了。那这个功能也就是说，在我们另外一个序列里边可能有很多视频、音频、图片、文件。那如果我点开这个功能，你再把测试的序列拖入到另外的序列里边的时候，它就会合并成一条视频轨道，就是把我们里边所有的东西都给合成一个文件了。然后我们也可以正常的播放。如果你不点它的话，那我们再拖入测试，那它就是测试里边的内容了，也可能是图片，也可能是视频。那现在我们也学习了这一块的一些知识点。那我们看到了这块有一个时间码，那我们在时间码最左边的一个位置它是0，最右边的位置，那我根据我们素材的时长来调整，它可能是10，也可能是几个小时都有可能，需要你设置多长，那它就是多长。时间码现在我们播放看一下，那随着我们时间的播放，它都会一直在走动，对不对？那现在我们读一下，现在它是一个多长的时间呢？它现在是一个4秒10帧的一个视频时长，也就是4秒多一点点。那我们这个时间码怎么正确的读出来呢？最左边也就是这两个代表的是小时这两个呢它代表的就是分这个它代表的是秒，最右边代表的是帧，也就是我们视频计量单位里边最小的一个帧，视频帧。那现在我们就可以看到它是4秒10帧，那现在我们就可以看到它是一个28秒04帧的一个位置。那我们再往前播随着它的播放，这块逐渐变大这就是时间码的一个读法。那如果我们想让它按帧来走的话，我们怎么切换呢？我们按住键盘上的 Ctrl 键不松手的情况下，点击时间码这一块，点击一下，再点击，再点击。那现在纯数字的状态下，它就是一个帧了。那我们对应的也可以看到，我们时间线上它也变成了多少帧，对应的多少帧。那随着时间的播放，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是64帧、303帧。按帧来读写的话，那是非常准确的。如果你不想用帧来读写，同样按住 Ctrl 键，我们切回到时间码的一个形式就行了。我们时间码的2种形式就是帧和时间的一个概念，这2种是非常常用的。好，那现在我们这里边的一些功能都讲解完毕了。那我们同样点击鼠标右键，我们查看一下右键里还有哪些功能。我们看一下这块有一个在项目中显示，我们现在要剪辑视频5这一段素材。如果说我们素材很多的话，这个项目面板里边也全部都是素材，我们一下翻也找不到它，那我们就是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用到在项目中显示，那它自动的就给你定位到视频5的这一个视频，你很方便的能找到它。那现在大家就进入女娲云教室，把老师刚才讲过的内容再自己巩固练习一遍，操作一下。因为前期的东西咱们讲的都是比较基础的，只有把基础的掌握牢固之后，到后边我们剪辑做项目的时候才能更加得心应手。所以说基础知识一定要掌握牢固。那现在大家就进入女娲云教室练习一下吧。那今天的快捷键是 V，
那我们剪辑的快捷键是 C。如果想把我们的素材放大或者是缩小，我们可以按键盘上的加号键或者是减号键。那如果我们想复制一个素材，那我们只需要选中素材之后，我们按键盘上的 Alt 键不松手的情况下拖动这一段素材，那我们就可以把素材复制出来。那第二点，我们学习了向前选择所有素材，它的快捷键是 Shift 加 A。那向后选择所有的素材，那它的快捷键是 A。那第三点也是我们学习的一个重要的工具，叫做波纹删除工具。那我们同时也学习了波纹删除工具是如何自定义快捷键的。那第四点，如果我们想添加一张竞帧的话，那我们学习了添加定格帧工具。第五点，我们学习了时间码如何正确的读写。那从左到右呢，它分别代表了时、分、秒和帧。如果我们想快速定位一段素材的话，那么我们可以直接在项目查找到它。那这些就是我们今天学习的比较重点的知识。那希望同学们能够牢记这些快捷键，在我们今后剪辑项目的过程中能把它运用到实际上。好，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我们下一节课再见。